这个什么？这个哦，我懂了，这个是垃圾箱，然后开至尊，然后开兰博的是吧？他这东西给我这个感觉，我还充了点 CDK 兄弟们，我还买了几个 CDK，好换呀！哦呦！兄弟啊，兄弟啊，五啊！蓝龙不是自己买的呀，自己买的呀！Holy shit！哎呀，拉满，兄弟，这个能买的，就是比充那个方便点儿。我找你买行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你要找我买，我也开通这业务了。我这十个拉一下呗，兄弟，概率真的很高。SUV，我操，车漆赚了，赚飞了，兄弟，蓝都亏死了，是不？SUV 5K，我操，有点看不懂了，这个字，这反正要先把这个车抽出来，是不是？车也抽出来，然后这些是皮肤，这是套件。哦，懂了。我操，好划算啊，感觉这样。懒惰也太蠢了吧，兄弟，这让我捡漏呀！我现在没修复，我赶紧快抽起来啊，兄弟，这捡漏了呀，兄弟。通行证拉满，我通行证拉满了呀，兄弟，我通行证怎么可能不拉满呢，朋友？通行证怎么可能不拉满啊？你就看吧，直接领。哦，还有图纸，我勒个豆，蓝洞不活了，日子不过了吗，兄弟？这对吗？这不对，这真的不对吧？日子不真不过了吗？我不管了，我废话少说，我要捡漏了，兄弟们，我真是要捡漏了呀！这我废话少说了呀。哎，我那天洗完澡，逼事儿没有，你知道吧？我就搁那看我这个库存，然后就把这些东西我全给融了，你知道吧？然后融不完，发现太多了，这些就已拥有的，这我就给它融了，或者没有的我就给它做了。那感觉还不能那比较丑的我就不该做的，占库存，这找自己找好看的衣服都麻烦，你知道吧？你们怎么处理的啊？这些管不管呢？出个至尊箱吧，暴率真的很高啊，兄弟，这暴率还不错，该出至尊箱了吧？我懂了，不好出，说明我下一个出的就必有兰博，兄弟，来了，我直接开至尊箱，我直接开这至尊箱，兄弟，我直接开这个，来吧。小钻，还可以。还可以，这不光是为了开着车，还有就是很多以前珍稀的这些皮肤呀都有了。哇，这红面罩兄弟，这可以啊！爆率真的很高。哎，直接速通就开至尊箱，现在这些小的我们再慢慢捋回来。可以出了3个至尊箱，一组，还不错呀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心里变成回忆，
真没收米，真没收米，真没收米。我对 PUBG 这个游戏，我说白这俩的就是个，我真不收米的。有病啊！这收米让我这开着开箱子，兄弟。出吧，宝贝儿。来了。这个其实车不车无所谓，就主要是我们要的是个异色皮，因为到最后你看我现在已经六千了，我可以直接买，所以这个异色皮是还比它更有还要屌，那么对吧，就跟我们平时抽这个 AOG 抽德拉贡，它这种异色皮你懂吗，这异色皮是更屌的，对吧，你看这一鞋子才卖三千，这异色皮要卖六千五，这抽出这个异色皮就等于更赚，兄弟无敌了。而且我也觉得红的好看点，白的就有点太素了，对吧，想抽出来那个原皮肯定是轻而易举啊，轻而易举，再不行我们那个碎片都那么多了，随便换了，现在还好呀，没怎么花钱啊，我操太火了吗，兄弟都延迟了，有点火呀，兄弟都想开兰博，都想开基尼，我现实做不上，我游戏还做不上吗，兄弟赚飞了，赚飞了，赚飞了，你是没发现，不是我是找朋友代买的那个 CDK 啊，兄弟，央视进蓝路兜里啊，感谢 Lost 的434786送的飞机啊，给老板，祝老板新年开，天天开心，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啊，感兄弟啊，出，我操俩，又出个红的，那这个红的我给它分解了，能哦，一万了，兄弟，我说实话，一万是不是要给他直接消费了？现在给他消费了，我给他皮全买了。怎么说？就他这底下这个小的，都是包括在这里面的，对吧？我再抽他两流，把他全包了，好吧？我给他全包了，现在我全想要，我全想要，太赚了！现在今天逮着机会，我得薅死他呀！他是可能这个编码写错了，确实有点实惠。
臭小子，原来还要三个一开始解锁那个大厅啊，臭小子，10万是差不多多少啊？白的我出了吗？没出吧？哇，爆了几个？三连爆，兄弟！蓝的也出了，我操，还好没花钱去呢，还好没花钱。还送个计程车。装备上去了，OK 了，我懂了。哎，兄弟，你什么骆驼？别人家的硬气假的，怎么硬？操，兄弟，没花多少钱啊，感觉。暴率真的有点太高了，我操！还有这个这么好看的哪位三级头，兄弟，这个我试穿2022年的，这也是刚才爆出来了吗？还有那么多小玩意儿，你看这都是刚爆了，看到没？这玩意儿全是可爱二级头，兄弟无敌了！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！无敌了呀！我再换个色给他，这太帅了呀！这太帅了呀，兄弟！家人没什么应该。我操，兄弟，好优雅的蓝色呀！你们还不冲吗，兄弟们？这捡漏啊，这等于啊！我不管，我还要把这些换了。这什么颜色？薄荷 mint，我喜欢这个。粉的没有吧？粉的也来上来上，哈哈。哎呦，好看啊，好赚啊，兄弟啊！我操，里面这也能换吗？这垫子，红的。我操，看的我都想自己买辆车去了，兄弟。还有内饰，兄弟，太夸张了，好细节呀！这做游戏，换成白的，我操，无敌了！轮胎再换成金的，啊，金的好，有点土，金的有点土了。哎，就原本这个银的就还可以，哎，就金的吧。卡钳儿，卡钳儿是干啥的？有懂哥吗？没车，兄弟。这个亮点，刹车，很长时吗？这个是我问的有点傻逼了吗？是我的问题吗？有这么脑残吗？这个问题，兄弟啊！兄弟，这太帅了呀！这太帅了呀！这太帅了呀！好帅呀！我操，布哥，暴发户，兄弟！哎，兄弟，哎呦，爽吃，哎，不是爽抽，兄弟。我蓝洞，我们抛金太好看了，太好玩了呀！这车怎么还能跟兰博基尼联动呢，兄弟？What the fuck man？撤了，兄弟们，撤了，兄弟们！我的开完这个车就得开心，怎么好开心啊，兄弟！哈哈。